刘洋，我看到了，我想要钓落来。一卡大卡火龟门是开开台底菜鸡啊，还有坑钓木瓜、甲金针，还有一挂人参果。这些物件是心动的，每天起来啃。你若是要买，就家己客钱嘛，是家己算。我是讲，用你这吼，放家己替家己落钱哦。其实是无咧计较讲会当收偌济啦。哦。嘿，我这是要吸引人哦，伊就来这替，我来替，比如讲，提比一般去市场买较俗，可以。每一天有来替伊啊，感觉足欢喜的，有一点点小确幸啦。伊会阁报人来，我是要爱皇家知影这个所在。新东林开了这大良心水果摊，其实起初是试验性质，主要是希望讲消掉家己自然农法所种的这些蔬果。若是讲成功嘛，希望讲这会当变成到一个小农市集，或更侪小农会当来到这做生意，也是讲用物件换物件。较侪人知影，哦，啊，就算讲这个物件吼，大家每一天。还是厝里若有钱有重的物件，无用啊济，会当摕来遮吼，大家分享，啊，就是摕来以物易物，比如讲伊来吼，像我有金针有木瓜，爱摕来，伊若有需要伊的物件，咱换迄物件转去吼，啊，会当愈济人来，就愈济品相，啊，然后变成一个资源，一个迄落算讲果菜蔬果的迄、那个。这个遗物交易啊，这本这手机簿啊，是这良心水果摊开幕以来消费者交关的记录。虽然只有木瓜加金针，但是所有人是一辈变成的老主顾，佮透过着簿啊来做物业。新东林的良心水果摊，去年十一月份来开幕，已经累积着不少的固定人客。水果被客了偌济钱，桶内底到底偌济钱，新东林袂起来计较。伊的目的嘛，不是讲想要赚钱，是希望讲消费者会当停落来买，希望带动着这个风气进一步吸引着小农入来。诶，上好是变成着假期的小农市集。南面新闻台以下新闻采访报道。